由台青自主团队运营管理的闽台家园台湾青年创新创业基地1月6日正式落户福州，两岸青年以云端视频方式共同祝贺基地落成。新落成的闽台家园台湾青年创新创业基地位于福州市工人文化宫职工三创中心内，占地约2300平方米，包括一个路演厅和配套的相关场所。当天基地运营方特别举办两岸连线音乐会庆贺落户。能够立这种基地，我觉得是给我们来到这里发展的年轻人是一个很好的机会。然后我是台湾原高山族嘛，然后也是很想发展自己的文化。据了解，闽台家园台湾青年创新创业基地由台青自主团队运营管理，旨在建立台湾人熟悉的话语及运营体系。自2017年开始，闽台家园透过各项交流活动吸纳台青赴闽创业。我们入驻在职工三创这边之后，也可以跟在地企业的在地青年一起去做融合，这是未来我们接下来要走的这一步路，就是把台湾年轻人带出去，让他们跟在地的本地的企业去做融合。记者了解到，目前闽台家园台湾青年创新创业基地已入驻台青创业型公司13家，另有7家公司在等候登记入驻。